360阿尔法屏幕测试仪原彩修复方法。首先讲的是有原屏原彩的修复方式。主机开机后，我们将原屏幕的排线装上。注意，这里不需要装显示排线，只装触摸排线。装好之后，我们短按模式键进入原彩读写模式，再次短按模式键开始读取原彩数据。原彩数据读写完成后，便取出原屏幕，装上我们需要写入的原彩屏幕，同样也不需装上显示排线。接着长按恢复键，当听到滴的一声响后，松开按键，等待写入原彩完成。写入原彩完成后，短按任意键可以退出原彩模式，取出我们的屏幕。有原屏原彩修复就此完成。接下来讲的是无原屏原彩的修复方式。首先下载我们的无原屏原彩修复工具包，里面有 SCOM 串口工具、串口驱动和沙漏验机助手，接着要分别对它们进行解压。解压后，打开沙漏验机文件夹，双击沙漏程序进行安装。安装步骤请根据提示来进行操作。安装完成，弹出沙漏验机助手软件界面，接着将原屏手机开机，然后通过数据线连接电脑，数据线连接中联机成功。请注意，如果联机不成功，请确认手机是否已开机，或者换插一下电脑的其他 USB 端口。联机成功之后，点击硬盘备份图标，进入硬盘备份界面，然后复制我们的盖板码。复制完成后，便可拔掉手机数据线，断开连接。这时我们将360阿尔法测试仪插上数据线，装上我们需要写入原彩的屏幕，这里装触摸排线即可，显示排线不需要装。然后将数据线插上电脑，进行下一步操作。回到电脑界面，我们打开 SCOM 串口工具，进入串口工具界面，点击左侧的清除窗口命令，再点击端口号按钮。如果发现没有 COM 端口，请重新插入数据线，或者插换其他的 USB 口。好，我们选择新出现的 COM 端口号。请注意，这里的波特率数值必须是115200，如果不是，请进行修改。点击右侧加回车换行的选项进行勾选，然后清除下面窗口的数据，将复制好的盖板码粘贴进去。完成后，点击左侧的打开串口按钮，再点击发送。当窗口界面显示 Finish successfully， 则证明烧录成功。此时无原屏原彩修复完成。若显示 Recovery failed， please reconnect and TPN retry， 则烧录失败。请你检查盖板码是否复制正确，或者检查所有的操作步骤是否出错。好，有原屏和无原屏的原彩修复操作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